有点吵，但好听，蝉叫声。这个小东西呀，让人感觉呢有生机、有朝气，在它生命短暂的时刻呢，却能用力的发出一次一次的鸣声。换个角度，这是不是很激励又很感动呢？园艺小活家艾玛 Candy 今天就和大家分享这季节限定里面的这个，除了叽叽叽的蝉鸣声，还有这美丽的凤蝶儿们，它们总是来享受美丽的花朵。我今天要和大家一起来探索这大自然里头的药香。令人惊艳的这个就是可赏可药用的植物射干。6月份的时候，正是射干抽花茎的时候啊，一根一根的美丽的花茎啊，开满了花朵。这样子，花朵几天后谢了以后，就有形成了一球一球的这个里面包满了种子。当这样子的种子成熟了呢，就一颗一颗的呢，就像这个黑珍珠般一样的黑亮美丽。看看它的叶片哦，一片一片像剑一样，然后互生哦，像个折扇般一样的扇形哦。这样子的叶片底下呢的根茎呢，才是它真正的这个药用价值。在《神农本草经》里头就有记载哦，这样子的根茎呢是可以解热抗炎，而且可以镇咳祛痰平喘的作用哦。是射干既可观赏又能药用的部分。如果你对射干有更多的认识，也可以在留言处与我分享。今天的射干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分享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并分享。